在这个食肉有罪的世界，动物们的菜单简直不忍直视。食草动物就只能喝豆奶、豆腐渣面包和野青菜，而食肉动物的就相对于丰盛，有牛奶、鸡蛋、小汉堡。在食堂打饭的小孩子要尤为注意，可能一不小心就会成为肉饼。如果食肉动物在食堂打了起来，那遭殃的一定是小动物。看着打起架来的狐狸和猎狗，雷哥好像看见了昨天晚上的自己，身体中的狼性血统爆发，在他的大吼下，两人也停止的打架。雷哥也突然意识到自己干的好事，就连一起的好友也颇为震惊。平时温顺的雷哥原来也可以这么猛的。狐狸上来就要干一架，可雷哥心里却在想着，下颚撕咬力有300千克的他怎么才能输得自然点？不过就在此刻，我们的大帅毕路易登场了。作为校园的明星，也是即将得到下一任校园控制权的候选人物，一两句话就把狐狸轻松打发走。而这次他是来找雷哥的，由于社团的话剧即将开启公演，身为后勤组的雷哥也需要去为服装筹备出力。雷哥看着这熟悉的衣服，想起了自己被杀害的好友提姆，他知道凶手一定在校园之中，而